2023年5月10号，礼拜三。2023年5月10号，礼拜三。2023年5月10号，礼拜三。不知道你都是几点起床？不知道你都是几点起床？不知道你都是几点起床？我的话，不管是平常还是放假。我的话，不管是平常还是放假。我的话，不管是平常还是放假。都会尽量在6点以前起床。都会尽量在6点以前起床。都会尽量在6点以前起床。我平常闹钟都会设定2个时间。我平常闹钟都会设定2个时间。我平常闹钟都会设定2个时间。冬天的话，一个是5点半，另一个是5点45分。冬天的话，一个是5点半，另一个是5点45分。冬天的话，一个是5点半，另一个是5点45分。如果5点半起得来，就起来。如果5点半起得来，就起来。如果5点半起得来，就起来。如果起不来，就睡到5点45分。
如果起不来，就睡到5:45。如果起不来，就睡到5:45。而夏天2个闹钟的时间，就分别是5:15跟5:30。而夏天2个闹钟的时间，就分别是5:15跟5:30。而夏天2个闹钟的时间，就分别是5:15跟5:30。比冬令时期各早15分钟。比冬令时期各早15分钟。比冬令时期各早15分钟。你想知道我为什么那么早起吗？你想知道我为什么那么早起吗？你想知道我为什么那么早起吗？我的答案有2个。我的答案有2个。我的答案有2个。一个是因为我想享受那种时间还很充裕的幸福感。一个是因为我想享受那种时间还很充裕的幸福感。一个是因为我想享受那种时间还很充裕的幸福感。另外一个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年纪大了。另外一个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年纪大了。另外一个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年纪大了。
2023年5月10号，礼拜三。不知道你都是几点起床？我的话，不管是平常还是放假，都会尽量在6点以前起床。我平常闹钟都会设定2个时间。冬天的话，一个是5点半，另一个是5点45分。如果5点半起得来，就起来；如果起不来，就睡到5点45分。而夏天2个闹钟的时间，就分别是5点15分跟5点半，比冬令时期各早15分钟。你想知道我为什么那么早起吗？我的答案有2个，一个是因为我想享受那种时间还很充裕的幸福感，另外一个原因很简单，那就是年纪大了。